爸爸主要讲故事喽。他们回家找不到家人，出发去找家人，遇上找到兔子。发现兔子有4只脚，螳螂有6只脚，所以兔子不是昆虫。出发寻找的路上，遇到猫咪，发现猫咪有4只脚，不是6只脚，也没有触角，所以猫咪不是昆虫。它走在路上，发现它有6只脚，然后它有触角，它是蟑螂的家人。爸爸主故事讲完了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大萌，我最喜欢吃菜。大家好，我是菜。真好吃。大家好，我是金母虫，我很爱吃土。它好吃。大家好，我是瓢虫，我喜欢吃蚜虫。大家好，我是蚜虫。很好吃。大家好，我是蟑螂，我喜欢吃大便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便。真好吃。我也很喜欢吃甜甜的蛋糕。现在和我去看看。真好吃。我很喜欢吃尸体。看那边有一只蜘蛛的尸体。Hello， 我是尸体。真好吃。我们是快乐小鸭子。我是张启玉，我演蚂蚁。我是张怡杰，我演蜜蜂。我是王彩玉，我演打昆虫的人。大家好，我是王天晴，我演人。大家好，我是彤彤，我演白兔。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，我演绵羊。大家好，我是张野乐，我演熊猫。大家好，我是陈玉树，我演植物。大家好，我是张艺妮，我演主持人。我要搬果实了，我要采花蜜了。我不喜欢昆虫，我要打下去了。看，昆虫都死掉了，食物越来越少了，我也要死了。我是小白兔，我要吃红萝卜，没有红萝卜，我要饿死了。我是绵羊，我想要吃牧草，我找不到牧草，我要饿死了。我是熊猫，我要吃竹子了，我找不到竹子了。
我饿死了。好多尸体呀，好臭哟！我们没办法住了。没有昆虫，就没有植物，没有植物，动物的就没有东西吃，就饿死了。到处都是尸体，人家没办法生活了。所以我们不许打昆虫，也不能喷农药。昆虫很重要，谢谢大家。